这是一台瑞虎9啊，这个车友反馈的问题是跑到60码以上，左前门噼里啪啦响啊，现在慢慢的拆卸了，拆开了，看到没有？然后这个声音是从那个方位出来的，喇叭也拆了，门板也拆了。等会儿带你们看一下什么软音，这个软音很奇葩呀。刚开始他说买新车的时候没有，跑一段时间才出来一个声音呢。这个门皮是拆空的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带你们听一下那个声音，60码。有一点看到没有？哒哒哒哒哒。60码就有，60码以下就没有，60码以上就有。好，靠边停车。它刚刚是动了一下，这个声音还没那么明显了，动之前声音特别明显了。带你们看一下是哪里发出来的声音呢？你的车门没关，要注意安全。并不是质量问题啊，就是它这里刮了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开车怎么时候刮了之后，把这里面个密封条看到没？刮掉了，刮掉导致一个风吹过去之后啊，从这里产生一个气流，就啪啪啪啪啪啪，造成了一个声音了。然后就是这里一个密封条子，就是这里一个密封条掉了，风一吹它就这样弹了。高频的风吹上去就弹得响，就这个密封条把这个东西挤掉了，看到没有？所以现在把它卡上去，它这个声音就消失了。就是这里的风刚好从这里一吹着，一吹过来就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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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的响，高频的一个噪音了，就是这么一个软音，看到没有？它这里是刮扁的，看到没？正常是没有缝隙的，它这里有个缝隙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车子还是不能撞啊，一撞就容易出现问题。找了半天了，最终发现是这里导致的，现在这个问题就解决了的。估计多开几层门之后，它也有可能会刮掉，因为它不贴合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么个软音了。现在好了，看到没？好，再试一串。这个一装上去，刚刚其实已经试了，响声已经消失了，这个就搞好了，可以了。